然后北条木染被逗笑，摸了摸陆菲菲的头。你个小财迷。哎，你个小财迷，回头本王派人多送你一些。真假的，王爷你也太大方了吧，大方了吧。好，画完了。你过来的时候我已经是创作完成，这是那个兔子，很方便，直接等闲。主要是这个笔还挺好，专门 iPad 跟 iPhone 用，有感压的。可以啊，好可爱哦，好可爱，小兔兔，兔兔，怎么可以吃兔兔？兔兔这么可爱，当然要吃了。主播，哎，都出汗了。一定很热吧？哇，真的好想吐啊！怎么回事？是谁要毒害凤凰？谁要毒害凤凰？掐指一算。原来是皇上要毒害本王。你还想救这妖女吗？好，儿臣与洛菲菲有媒妁之言，洛菲菲乃儿臣之女。再来，儿臣之女。不必拘谨，还没有问过。来来来，人走远点。菲菲是想菲菲的菲菲吗？好名字啊。谁呀、啊、把那门关了。请问大声点。好，现在是哪个名字？星耀33耀。